孩子生病以后，很多妈妈呢都着急着想着各种所谓的有效的方法为宝宝治疗疾病。别听别人说什么方法好就试，没见好再试。那奶奶说要吃什么更好又试。如果像这样饮食不当的话呢，就可能导致孩子的病情加重。那小儿咳嗽饮食有哪些禁忌呢？一、禁寒凉的食物。咳嗽时不宜吃冷饮或冷冻饮料。中医认为，身体一旦受了寒，而咳嗽呢大多是因为肺部疾患引起的。此时呢，如果再吃冷饮，就容易造成肺气闭塞，症状加重，日久不愈。同时呢，痰的多少还跟脾有关。过多进食寒凉的食物还会伤及脾胃，造成脾的功能下降。二、禁肥甘厚味。中医认为，咳嗽多为肺热引起，儿童尤其如此。日常饮食中呢，多吃肥甘厚味会产生内热，加重咳嗽。此外呢，油炸食品也不宜多吃，因为呢，油炸食品呢会加重胃肠负担，滋生痰液，会使咳嗽难以痊愈。花生、瓜子、巧克力等含油脂较多，食后易滋生痰液，使咳嗽加重。三、禁鱼腥虾蟹。咳嗽患儿在进食鱼腥类食品后，咳嗽会加重。这与腥味刺激呼吸道和对鱼虾食物的蛋白过敏有关。那尤其呢是对于某些鱼蛋过敏的孩子，更应注意避免这类食物。同时呢，吃得太咸易诱发咳嗽，或使咳嗽加重。四、禁甜酸食物。酸食会敛痰，使痰不易咳出，导致咳嗽难愈。多吃甜食呢，会使炎症难以痊愈。许多人呢认为橘子是止咳化痰的，其实呢，橘皮的确有止咳化痰的功效，但橘肉反而会产生热生痰。五、禁食用补品。不少家长会给体质虚弱的孩子服用补品，但孩子咳嗽未愈时应停服补品，以免使咳嗽难愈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呢就先到这里了。想了解更多健康养生小知识，记得关注我们哦，也可以私信我哦。下次再见，拜拜。